煎来太重了，一定会安尼。就咧食个毛鱼共款啊，毛鱼也食着，你怎解？哦，我食地方，食四盒啊，目眶物件啊，啊，迄点着了，你讲迄解有啦，有迄解。食好嘛共款，食这嘛共款，点着是嘛共款啊。变点着，你心肝要尝到那个滋味，你要断，你要离，你就会痛苦，你就会流泪，你会伤心的。重到啊，我打，我就快给，要给你给，要给流泪嘛，你就流泪。我本来是看伊意思是要打这样打条的，打边啊我都无来的。我们都是在感情的世界里，但弄每点家不是你呀，所以要你有处理来，不断的流泪，重视它。你从六跟六义里面去修饰，人有年变，有一年一变，因的就是咱大家用。我在心中里充满着物件，而且物件本来讲啊，一切法度自在东西，为什么咱人会这个这物件放袂开？这是咱人多讲精神用语里面啊，精神用语里面啊，唔但讲哦，精神攀岩空啊，就是因咱人精神在攀岩，业绩业绩做数啊。也是也爱做数，所有底下呢，在做数啦，但不行，得了多久？所有的人我希望，我是比较做数，有修咱东马地面，咱来专题目，给咱人不同的，地面，这个咱本来。但是咱人唔修，无学，不落实，无收入。当然，咱所学的啥，拢是外在世界，拢是变数了，变方面的事了。所以，当大方这经讲，用一切烦恼留出世间问处改变，以一万里。无名或者无人道，哎呀，不要问了，不要问了。有，所以大方这个公司会讲，对一切烦恼呢，从哪里开始？第12处。88界，假当中爱管理了，把真正呀，这个这回力，就到明白。就是咱天道地道阿修罗道，地个道不行啊。咱哪个要修在心到这所在，要心到这境界，要心到这个天理，要有妄想。要主动不是救人之地，你讲我心到你就拜天啊，讲你心到树想天啊，非常出天就在管天啊，要背拜拜。那么，你马上都救人之地。那么，咱人这个就是当做一半，有个人就是多年，多是人间大，地上大，地下中的人间是转的。这道要怎？一道卡，一支卡就一卡就往改算。其他有的来，其他有的挖，
摕入来天龙，行做地啊，那随便我们自己选啊。天无出人的路，天无别列性，天嘛别走你的路，你怎么选你就怎么走。所以摕入来就能，摕入去地啊，摕入地啊。最有趣的物件，大家有机会用到其中这还是又比一个机会呢？因都简单的，做人就该有福报啦，做人就足幸福啊，做人要能去倒，做人要能想到，没简单，不简单，不简单，简单做人，光做人做会起吼，你是免做份，免做份，你免做无啥，做人做会起吼。人来做会起啦，做会圆满啦，究竟啦，那么有这个烦恼，我们当下报没掉。事先开了去看，开先开先去话先有多来讲。我的是修平形象物件，咱人所谓修修物件，12数的。6斤到6斤啊，18个6斤6斤到6000到18啊。那这物件，伊会有咱人烦恼无？真正会有咱人烦恼。哦，有啊。顾名我这无面。所以说一切烦恼了，处事先问。改变习惯的是过命啊！反正我的为什么反正今日甲你讲这句话，我能听我了解？因为这物件咱人对这用处事先问改处变，为什么来叫你管理？因咱人一种叫迷信，迷信啊，一种叫迷色，不是查某人的色啊，一种叫别人的心。种个比这性感哇塞，啊，有的两行是心色俱迷的，拢袂啊。那么迷信是咱哪思想？所以你要从五蕴里面把它断掉。迷色是咱人外在里面的物件，咱爱对12数断掉。心色当中苦味，对外在境界形象，甲咱内心的心中袂。你要对18改变的东西断掉，所以运处这5分就是18改，这个化掉咱人的心性的物件，心甲性啊，这个是